Hello， 你们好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，很高兴认识你们。我叫 Stella， 你们也可以叫我六六。在这里，我会和你们一起用最地道的方式学习中文。今天是2025年5月7号，星期三。最近我想实现一个小小的目标，也就是提高长视频的频率。之前我只在每个星期的星期日发长视频，但现在你们看到这个视频的时候，应该不是星期日。我想提高长视频的频率，第一是因为我自己想和你们分享的东西太多了。当我看到这些视频可以帮助你们的时候，我自己非常开心。第二是因为不论你们现在的中文水平怎么样，可能有的人是 HSK3， 有的人已经 HSK5 甚至 HSK6 了。但是多听中文，多练习中文，多了解不同的中文话题，都可以帮助你们更快的提高中文水平。当然，我的精力也有限，不知道可不可以完成，所以一起加油吧！今天我想和你们聊一聊纹身以及中国人怎么看纹身。这里的看不是用眼睛去看一个东西，而是你对一个东西或者一件事情的想法。比如我们可能会问，你怎么看中文？你觉得中文难不难？我们也会问，你怎么看这个人？你觉得这个人是好人吗？或者我们只是很简单的说，你怎么看？今天我们一起来聊一聊中国人怎么看纹身。当然不是所有的中国人，而是大多数的中国人，至少有之前的我，现在的我，我的家人，我的朋友们，他们是怎么看纹身的？在我小的时候，我不太喜欢纹身，甚至有一点害怕纹身，因为在我小的时候，在很多的电影里、电视剧里，只有坏人的身体上才有纹身，或者我们也可以说，如果一个人有纹身的话，那么他应该是一个坏人。所以从我小的时候，我就觉得纹身是一个禁忌，也就是说你不可以做这件事情，你被禁止做这件事情。生活中我们也有很多禁忌，比如在开车的时候，我们不能一边开车一边玩手机。所以我们可以说，在开车的时候玩手机是禁忌。再比如，可能我们会写日记，在日记里面我们有很多非常私人的事情，这些事情我们不想让爸爸妈妈知道，所以我们也可以说，对于爸爸妈妈来说，看我们的日记是禁忌。小的时候，我觉得纹身是禁忌，不仅我这样觉得，我身边的所有人都这样觉得。那个时候，所有我认识的人也都没有纹身。纹身的人就是坏人，这个想法也成为了我的刻板印象，也是大多数中国人的刻板印象。当时的我不知道世界是怎么样的，我生活在一个很小很小的地方，我每天都非常努力学习，
因为我想得到一个好成绩，因为我想让我的爸爸妈妈觉得我是一个好孩子。当时的想法很简单，这个想法也持续了很长的时间，直到我上大学。在大学的第2年，也就是大2的时候，2019年，我去了摩洛哥。你们应该知道摩洛哥，它是非洲北部的一个国家，在地图上，摩洛哥在这里。我在摩洛哥待了50多天。对于一个第1次出国的女孩来说，50天真的很长了。我们现在出去旅游的话，可能会在一个城市待2-3天、3-4天，然后就去下一个城市了。虽然不太赶时间，但还是对每一个新城市没有真正的了解。可能我们吃了很多的美食，吃了很多好吃的，可能我们也去了很多地方，很多出名的地方，我们也拍了很多的照片，很多非常漂亮的照片，但是我们不了解这个地方。去摩洛哥之前，我觉得世界就这么大，我身边的人也都和我差不多，我们的语言一样，文化一样，对很多事情的想法也一样。但是去了摩洛哥之后，我看到了太多不一样的人，我也被这种不一样的文化吸引。我发现我对新的事物非常好奇，没有任何的害怕。我很希望和他们交流，我很希望了解他们的文化，即使他们和我不一样。那次之后，我开始觉得，如果一个人喜欢并且选择一个东西，那这个东西或者这件事情就是好东西。好事情，纹身也一样。如果一个人喜欢纹身，他不一定就是坏人，他可能是一个非常奇妙的人，他可能是一个非常善良的人，他有很多的可能性。但是在之前的很多时候，我们都太懒了，不想了解这个人，只是看到他有纹身，我们就又有了刻板印象。我自己是有纹身的，每个纹身对于我来说都很珍贵，每个纹身都有一个他自己的故事。其实今天录视频的时候，我也有一点犹豫，我不知道要不要说自己的纹身。因为还是有很多人有刻板印象，即使我知道我是一个很好的人，但是我没有办法改变别人的刻板印象，我也没有办法改变小时候的我的刻板印象啊，有一点害怕。但最后我觉得这是一个真实的我，我也接受真实的我，所以今天我还是鼓起勇气想和你们分享一下。如果你们看过我之前的视频的话，你们应该已经看到了我的几个纹身。现在我一共有4个纹身，今天我想给你们分享其中2个纹身的故事。第一个纹身是在我的胳膊上，我的胳膊上图案是这一个。我记得那个时候是2023年的8月，当时我刚刚结束了一份工作，去了另一个城市看我的朋友，马上也要去意大利了。我一直都很喜欢一本书《小王子》，法语名字是 Le Petit Prince。虽然它的故事非常简单，故事也不长，很短，但是很奇怪，
我也不知道什么原因，这本书触动了我，而且触动了我很深。从我第一次知道小王子到现在，我还是喜欢小王子，一共快10年了。我觉得之后我也会一直喜欢小王子，所以在2023年的8月份，我选择了纹身。每次看到这个纹身的时候，我都会想起小王子里很多美丽的瞬间。第二个纹身是在我的肩膀上，你们看到一个很小的纹身，你们觉得这是什么呢？其实是一个流星，也就是天上的星星，但是是可以很快移动的星星。不知道你们有没有看过星星呢？小的时候，可能我们经常看到星星，因为当时没有这么多的高楼，我们也没有智能手机，所以晚上的时候没有事情做，只能看星星。现在高楼越来越多了，我们看手机的时间也越来越多了，工作越来越多，压力越来越大，我们应该很少有时间去看星星了吧？即使我们很想看星星，但可能也很难看见星星吧。在摩洛哥的时候，我去了撒哈拉沙漠，你们应该都听说过这一个沙漠。在沙漠的夜晚，当地人邀请我和我的朋友一起去沙漠的中心看星星。当时已经凌晨2、3点了，我们一边聊天一边看着夜晚的星空，聊了一些很深的话题。那个时候，一个当地人和我说了一句话，给我的印象非常深。现在我也想分享给你们。我的生活就像是一杯牛奶咖啡，咖啡是从我来到这个世界就有的，比如我的家庭、我的家乡、我的语言、我的文化。但是牛奶来自于我的生活，比如我遇到的人，我体验过的事情，我去过的不同地方。到现在已经6年了，但我还是非常清晰的记得每一个字。那一个晚上有太多的星星，我也看到了很多的流星。我一个晚上都没有睡觉，因为我想抓住每一分每一秒，多看一看星星，因为它们太美了。直到现在，我也没有看到过比那一次更美丽的星空。每次一想到撒哈拉沙漠，我好像就又回到了那一天，我们一起躺在沙漠里，看着星星，看着流星，分享着生活。所以在2024年的10月，我在菲律宾的时候，我选择把一个流星放在我的肩膀上，这是我很重要的回忆。对于每一个人来说，如果他们选择了纹身，我相信每一个纹身都有特别的意思吧。可能是一段回忆，可能是一个人，可能是一个自己喜欢的东西，可能是一个时刻。这些纹身，它们如此的美好。其实到现在，我的爸爸妈妈都不知道我有纹身，我也不知道怎么告诉他们，他们依然有刻板印象。我的朋友们也依然有刻板印象我也不知道怎么处理这一个刻板印象。每次我的爸爸妈妈问我的时候，他们都很担心你这不是纹身吧？每次我都会开玩笑的说
不是，然后他们才会放心。我也不知道我之后会不会有更多的纹身，但我想，如果之后我还有很美好的回忆，我一定会把它记录一下，或者是纹身，或者是写日记，或者是拍视频，都可以，它们都是回忆。不知道你们的故事是怎么样的呢？你们有纹身吗？你们的纹身是什么样的呢？你遇到过关于纹身的刻板印象吗？如果你愿意和我分享的话，欢迎你在评论区里，或者通过 WhatsApp、Instagram、小红书等等告诉我，我非常的期待。这就是今天的全部内容了，希望你们通过今天的视频学到了更多有用的词汇和表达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的话，你可以给我一个 like 或者一个 super thanks， 也可以订阅我的频道，这对于我来说都非常重要。谢谢你们的喜欢，我们下一个视频再见。